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合诵一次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摄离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色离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得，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好，阿弥陀佛，请放掌。好，各位同学，大家早。我们今天呢，先来复习一下上礼拜的部分哈。这是上周的讲义，是从我们诵句439到440哈。那这里呢，所缘一切法，是以我们的心呢去缘取外在的一切事物，所以呢，所缘是客观的。好，那因为呢要有一个心去缘取，所以呢能缘的部分呢是我们的心，还有呢他的心所会去缘取这个外在的所缘，所以他的所缘缘就是呢能为心心所发生的缘，这样子哈。所以是一个呢我们的心的作用的部分是所缘缘取的外在的一部分的所有的一切法。好，包括有为无为，有漏无漏，好，所以是所缘缘。那下一个呢是真上即能作，真上缘呢它范围呢等于是更广，它可以呢整个能作因都含括在里面。那我们知道能作因，如果你有看到下面这一张表，它是属于呢有力跟无力的能作因都有。好，就是我们对我们是直接有帮助或是间接的，那只要不障碍你的就是间接的。那如果直接呢对你有帮助的是给你力量的是有力的能作因，那不障碍是间接呢不障碍你做某一些事情，或不障碍的啊。那像虚空呢里面可以含容万物啊，它就是一个不障的能作因。所以呢整个我们看到这一张表的时候，看到所缘缘呢它有在以力的能作因这个范围里面是有的啊，就是直接有帮忙的，就是我们去缘取的一切法里面的。然后呢真上缘呢它的范围更广，它是呢有力跟无力都在里面，所以真上缘的范围呢就比所缘缘更广了。好，这个是大概呢重点是这个部分。所以呢他直接诵句里面就讲真上即能作，真上缘本身就是能作因了。好，大概呢重要的是这个观念。好，那再来呢下一个诵句呢
好，就讲到是我们这个因跟缘，那哪一些因呢？它在因为取果的时间呢，都是在当下现在。好，六个因里面的前五个，这个应该是我们前面的部分嘛哈。前面的部分呢，我们就是再复习一下，我们的六因总共呢就是具有因、同类因、相应因、片行因跟易熟因，还有最后一个能作因。那因为能作因的范围呢，它比较广，所以呢比较特别。好，它包括呢有为无为，所以呢讨论的部分它就会比较需要呢多一点内容。那前面这五因呢，它的取果呢都是在现在当下。好，就是呢我们现在呢就已经呢在这个因，这个取果是一个因，就是产生了因的这个开始。然后力量呢是在呢与果的部分。好，所以呢具有同类相应片行易熟呢都在现在取果。那现在颂句里面要讨论的是我们的与果的部分。与果的部分呢它就有一些特别了。好，就是二因于正灭，三因于正生，于二缘相违。因为因跟缘要配在一起的时候呢，我们前面的刚刚看到这五个呢都是因。好，然后呢缘里面呢它有其中两个缘呢刚好跟正生跟正灭呢是相反的。好，它的意思说在心这个是呢作用的时候呢是什么时候作用。好，然后进一步要说明哪一个缘在什么果位呢它会产生这个余果的作用。产生余果的作用。那就是以配合上缘啦哈，我们的二因呢就是第一个呢是具有跟应该是相应哈，具有跟相应，因为呢具有跟相应呢它在与果的时候是当下同生同灭，就是呢这个与果呢它本身有生住异灭的事项的部分。好，接着看一下。所以呢第一个二因于正灭，就是说因缘性呢虽然有五因，前面这五个，但是呢在具有跟相应他们是因果同时。所以因果同时是现在同时刚刚讲取果，然后当下也是余果。所以取果跟余果都在当下，因为余果的时候是要给这个产生果的一个力量，让它呢在当下的完成。所以因果同时，所以相应跟具有呢他们都在当下。所以呢这时候呢它发生余果的时候是在我们的生住异灭完成了，所以是灭的位置，二因于正灭。好，是这个是论里面的部分，在我们的书里面的哈。所以这个地方同一个时间里面呢取果跟余果，所以它的余果呢也是在呢当下完成了，是在正灭的位置。好，然后呢同类片行易熟呢他们的余果呢，因为这个同类似相类似，好，片行的话是染污，好，都是呢我们的十一个片行在人间的这个烦恼最强的，好，所以都是染污的。然后这个易熟呢，就是说现在或是呢过去曾经种了啊取果的时候，那余果呢就在现在会有，所以它这个正生位呢是在产生作用的时候是在未来，以我们的这个说一切有部，它的正生位是在未来，因为未来有正生位的时候代表呢它就会来到现在，因为呢时间系列的进行来到我们现在是由过去慢慢呢一点一滴的时间呢一直进行，好，进行到变成呢是现在。所以呢它的未来法呢达到正生位的时候呢，那这个正生位呢是产生作用的时候呢，就是我们这个同类片行易熟余果的时候，代表这个余果已经产生作用出来了。好，所以它在正生位，因为呢这些呢都有可能在过去就已经是取果了，那在未来余果的时候呢，这个余果呢它是呢会产生果的意思，那会在正生产生呢生相的时候呢它的余果就会出来。好，所以它在生住异灭是在生相的时候呢
作用的哈，这个地方呢就是有两个这样不同，所以前面一个正面，后面一个正身，那剩下两个圆呢，因为我们的前五五个都是呢阴跟圆，好，剩下呢有一个所缘缘跟等无间缘这两个。那因为呢真上缘本身就是能作因，我们刚刚讲到能作因因范围比较广，所以他要另外讨论。那这边其他的两个因两个缘呢，它的这个正灭跟正身呢刚好呢就跟前面的相反，所以他就把剩下两个，第一个呢等无间缘呢，因为我们知道等无间缘是怎么样，前面的念头呢，好，上礼拜呢有给同学看哈，前念去引导后面的念头，好，所以呢他这个心念呢是前一个刹那为后一个刹那之缘，叫等无间缘，好，那就是就像他们不能两个同，就是念头不会同时起来，它一定有一前一刹那跟后一刹那之间的这个间隔，只是它速度太快，我们不了解，没有去察觉而已。所以前念的心呢，为后念的缘，叫等无间缘，而且它的体是各异，就是说一次呢只会有一个心所或是心起来而已。好，然后呢前后中间没有其他的间隔进来，就是呢前念退后念呢就进来了，所以它有时间的间隔，但是没有其他的心呢进来，叫等无间，好，没有间隔，然后的缘，这个缘呢它是一定是在心法，不是色法的部分。好，所以以我们现在讲义里面看到呢，它这个等无间缘它一定是在正身位的时候，因为它在那个前念一引导后念他前念让位的时候，后念就会马上呢补上那个位置，所以呢他的果，他的余果呢一定是在呢正身位，因为后念的心跟心所呢要升起，一定要前念的心跟心所让位嘛，所以呢他的余果一定是在升的时候，好，所以他刚好跟二因于正面相反，好，有不同，相为是指不一样。然后呢所缘缘，第二个他在讲所缘缘的话呢，刚好跟我们这个正身位相反，是正灭，就是三因，就是同类片形跟异熟，他呢跟这个前面这个正身位相反是灭的时候，因为所缘缘是要你去缘取这个一切法或是外在的事物的时候呢，你有这个缘取一切法的这个缘，叫所缘缘，好，它的能缘取的这个心跟心所的时候，这个时候你一定要完成了，所以呢它一定是在完成的生住意灭的灭的位置了，所以呢这个呢所缘缘一定是在这个余果呢一定是在果法灭的阶段，好，这样子，所以余二缘相为而心作用，所以这个作用是用在哪三句？二因于正灭作用，三因于正身作用，于二缘相为作用。其他两个缘就是等无间缘跟所缘缘呢，刚好跟前面的排列呢相反。好，就是呢等无间缘呢是在正身的时候作用，然后呢所缘缘是在正灭的时候阶段呢发生于果的作用。这个作用都是产生余果，这里红字哈，产生余果的作用。因为俱舍论的内容非常的繁琐了哈，所以重点要记得比较要紧，因为后面呢，他的观念会在后面在讲解义理的时候会相关。好，如果有一些重要的地方没记得的话，可能后面呢就要再回来前面复习一下了。那我们再看到呢这一章呢，就讲说。其实呢这个是作用时间点了，它有一点错综复杂啊，就是呢正灭跟正身的位置刚好在生住意灭的一个前面一个后面，好，然后呢其实都是在当下，只是呢在维系的部分呢它有分生住意灭，那我们比较呢很难察觉，就是除非呢入定的圣人
好，所以下面这一章呢，还是把我们刚刚这个做一下呢，总结哈，只是他用不同的方式去把它呢，呈现出来而已。好，这具有相应因呢，凸显的是现在，的这个时间呢，所以呢，它的取果跟余果都偏在现在的这个灭，然后正身呢是同类片形易熟，它凸显的是呢。未来，因为未来才有生相，在呢俱舍论来讲，生相是在未来就有，然后呢它慢慢呢时间一点一滴的过去以后呢，它会转移到现在，所以呢余果呢它呢变成了是在呢灭的位置了。好，这边是啊，它在位这个位置，在前面这个灭，这个在生的位置，因为它就在未来要生的位置，所以是同类片形意熟，在未来生相位。下面这个就是讲解我们刚刚讲的哈，因为呢，在等无间缘时候呢，它的后念起来要在未来的生相位，好，未来的生相位，然后呢，因在前，果在后，好，所以呢，果要生起来的时候是在未来的生相位。因为呢，前面移开了，后面才生嘛，所以是一种未来的生相位，所以这个等无间是在生。然后所缘缘呢，因为现在刹那刹那的生灭，那这个时候呢，你要缘取现在这个境，那当然你当下呢，你缘取完成了，所以同时的因果强调的是灭。好，好，下面这一颂句呢，是讲到。我们最后的归纳是说，佛教呢一定是由呢因缘跟二缘所生，哈，没有一因的，好，所以这个是破外道的说法的时候，前面呢讲到心心所由是，好，缘生，这一样缘生也是套用到前面的两句，心心所由是缘生，就是等无间缘所缘缘。还有因缘跟真上缘，好，当我们一个心跟心所要产生作用的时候，这四个缘同时都有，好，其他不会障碍，有因缘，而且你的心要去缘取，而且你的心是一个一个接一个的一个呢，在缘取，然后产生下一个心念的作用。好，再来呢，二定但由三缘生，二定就是灭尽定跟这个。五心定，好，那这个要跟我们同学稍微呢讲说明一下，是我们上礼拜给同学的讲义里面了，是不是有这一张图？好，看一下这一张哈，它放在最后一张。好，那这里黄色的地方呢，是我给同学的时候我忘了加几个字哈，因为呢这里很重要，是告诉我们等无间缘是前为后之缘。那当我们要入无心定的时候呢，中间那一块是没有心念，没有第六意识的作用。那我要出定，我怎么知道要出定呢？那你就永远不出定了吗？不会的。好，所以你要入定以前，你就要先设定好。好，我大概什么时间呢要出定？好，那你就会，要不然入了无想定跟灭尽定，你就没有办法出定，因为它没有等无间缘。我们的等无间缘是前念去引导后念。那但是我入了无心定的时候，我没有前后念了，我中间这一块是没有心念的。所以呢，入定的心呢，如果以我们刚刚讲解这个是取果的时候，就是代表了当下呢有这个因的种子了，这个是种子的开始，这个、果不是已经达到果，而是一个因的开始。那余果是呢？这个因呢有给力量了，要产生果，当然代表它要出定了。所以呢，入定跟出定呢，在这里画一个弧线，是说他们的等无间缘是在这两块，等于说入定的心去引导了出定的心，入定的心为出定的心的等无间缘。那中间这一块是怎么样呢？因为呢，所谓等无间是没有间隔，所以等无间没有间隔。但是当我要入无想定的时候，我入定的时候，我是有设定一个心，我是这个凡夫的心，这时候还有念头，还有念头，好，所以呢，第二刹那呢，不是接心而起，就是不是接这个入定的心而起了，
当我进入无想定的时候，这时候你的心是有间已隔的低念了，已经间隔了我们入定心的进入无想定的低念。那个时候呢，跟前面这个已经是有间已隔的低念了，它不是接我们这前面这个心而起了。所以呢，如果你的讲义有印出来的话，可能就要请你加几个字哈。这边呢，我加三个字是有无心的等无间缘。我好像印给同学的时候是只有等无间缘，但啊，它有无心，因为这时候呢，它这边中间的每一个心都是无心、无心、无心，就是没有心念、没有第六意识作用的等无间，就是一个一个接一个。但是呢，它不是做一个引导的作用了。它不是呢前念引导后念，前念引导中，它只是一个无心的一个接一个而已，但是它不是缘。所以中间这一块呢不是等无间缘，但是入定跟出定之间呢是等无间缘。好，这一张图呢就是要特别再说明一下，让各位同学呢比较清楚一下，我们的等无间缘为什么在这个二定里面有，是因为入定跟出定之间，好，它是等无间缘，但是呢，中间这一块不是等无间缘，好，好，所以这里呢，就这三个字要请你自己来讲，有无心的等无间，但是它不是缘，因为它中间没有去引导下一个念头出来下一个，因为它中间就一直入了无想、无心定、无心了，好，再来是。这个里面呢就是有提到二定了哈，二定就由三个，哪三个？因缘一定有心的作用的关系，有等无间缘，刚刚看到有等无间缘，入定前也要等无间缘才能引导你出定，然后呢有所缘缘，好，有所缘缘，所以二定呢是由三个，好，这里讲说心心所由是呢，是因缘有五个因嘛，它总相来讲的哈部分，好，那这五个因就是我们看到的前面五个，好，那因为呢若分开来讲呢，它也不是呢全句，是说不是很完整，是因为呢这部分呢看你有没有这些，好，如果你有一熟果的话，你才有一熟因。好，那你有染污的时候才有片心因。那你有正道呢，这个见道的第一心，初念的无漏法的时候，你才有同类因。好，所以呢意思说是总相来讲，这因缘呢具有这个五因。好，但是要个别来讲的话，是要看他是不是有这些，有一熟果法，有染污法，有没有呢初念无漏法。好，所以真正来讲了，他要讲的话，真正呢我们的因缘呢里面哈，心心所看有没有这三个性质，如果没有的话，心心所其实呢就只有两个因，是相应根据有两个因，好，两个因，这两个因还是在因缘里面吗？还是在因缘里面。那因为心跟心所一定有所缘缘跟等无间缘，又有因缘，好，那如果不障碍他的，又有真上缘，所以他呢广义跟狭义看，好，有分开跟总相来看。好，那二定呢，因为是在我们的不相应行法里面，所以他不是色法，也不是心法的部分，好，所以他就没有所缘缘这一块，他没有所缘缘，好，他只有真上缘，所以有等无间缘是刚刚我们看到的那一张图，好，因为他当下没有心念，所以呢没有所缘缘，那因为呢他是因缘生的部分了，那我们刚刚前面看到因缘生的时候呢，如果没有呢一熟，没有呢这个贪污法的时候呢，那如果也没有呢这个见到第一心的时候，他就有具有跟同类因，具有跟同类因，所以呢这边呢有这两个，好，所以二定上有
具有的身住意念啊，这个心起来的时候的刚入要入定的身住意念哈，那中间呢就无心的时候呢，它也没有所缘缘了。那因为呢无想定呢就入无想天了哈的定，然后呢灭尽定又，所以前面跟后面是呢以他的这个同地的这个善法，所以还是有同类因。灭尽定是非常非常粗啊，然后这个地方呢，就讲到是说，所缘缘的话呢，它于由二缘生，于是哪一些呢？就是我们的剩下的两个部分，啊，就是不是心，然后呢也不是呢，就是不是心法，然后就是色法的部分。啊，色法跟不相应心，好，那所缘缘这一章呢，就是说一定是我们要由眼耳鼻舌身意呢去跟它相应，才能产生出来的所缘缘。哈，于由二缘生了，于就是色法跟不相应心法，那它呢一定是因缘跟增上缘这两个，因缘跟增上缘，就是。剩下的部分呢，就是色法跟不相应行呢，就由呢这个增上缘还有因缘这两个范围最广了嘛，哈，对，因缘具有五个因，然后增上缘呢就是呢只要呢不障碍都含括在里面。那因为它是色法跟不相应行，所以没有所缘也没有等无间缘。好，那最归纳到这里，就是说至少呢世间的万事万物。不是心法，然后呢的话呢色法呢的物质呢至少也要有因缘跟增上缘，所以呢一定至少有二缘啊，没有一因所产生的啊，至少它有二缘生。所以呢最后一句呢就是来破外道，非天赐等故，就是呢它不是呢像大自在天呢去创造万事万物啊，非天，然后呢是依次第而产生了这个诸法的现象。所以呢这里的次等呢就是说像呢很多现象依次第而产生出来，因为我们看到诸法就是次第产生啊，就是世间的万事万物，从我们的成住坏空啊，身住意灭，从这个结出到结末，这个世间的这个生灭，所以呢它不是一因。那这个外道的部分呢，我们上次是看到这一章哈，好，它有三个外道，然后呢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大自在天，然后呢这个大自在天的是呢，我们这边看到是图慧外道，好，他以苦行能够呢，以为呢修苦行可以升天嘛，哈，因为世间很苦，然后他崇拜的是有一个大自在天，是万物的创造者，好，那么他们就吃人家剩下的那种厨余啊，然后很热的汤啊，全身涂灰。然后就是吃呢这个牛狗鸡他们呢的戒啊，就是跟他们一样的这个生活，以为这样就可以解脱啊，这是图慧外道。然后呢后面还有两个啊，就是数论外道跟胜论。好，那数论外道就是认为说有一个最高的我的这个殊胜的圣性啊，所以呢这个也是跟大自在天刚一样是有一因的说法。然后呢另外这个胜论外道呢，这中间这实在认为这个所有的万事万物它都是一个概念的存在，然后呢它是有一个呢实体的东西啊，真正的实体，它现在外在看到的都是一个表象，所以呢世间的所有现象呢都只是呢一个呢
表象，然后呢，它背后有一个它的实体，好，所以它就会产生我们刚刚这个讲义里面的，好，就是三个呢外道里面呢他们的说法哈，是我们讲义的最后那一章里面看到，自在我圣性，好，他们都是他们的说法都是一因，好，所产生的错误的说法。那佛教呢，为了要把这个跟外道之间不一样，要破斥它，所以呢又把六因啊四缘无果呢去做一下分析，好，这论里面做很多的分析，然后现见诸法是由次第而产生的，好，不是由一因，好，这样子。好，这是上礼拜到这里部分嘛，哈。好，接着是四四九到四五二。下面这个在二一二页哈，宋句二一二字。大为大二因，这也要讲到是说，四大种跟所造色相对的关系。这是我们的四大呢，地水火风，好，跟呢它所产生的一切色法相对的关系。那它一样是有因缘，那因为呢随难别解是说这个前面这个破外道完以后呢，可能呢有一个呢说最后这个宋句第一最后这个为大为一因，好，那这样子是不是后来又有一因的说法，好，那要说明这个呢其实呢里头它少加了一个因，好，等一下呢我们看到后面，因为这个这里呢上下呢有两个是要顺用的，好，我们上礼拜看过文字了嘛，好，就是大为大二因，然后大为所造五种，好，这里大呢还要沿用到第二句，前面那个大呢是指四大，四大对四大的来讲呢是有两个因，就是具有跟同类因，然后呢四大对所造的所造是四大所产生出来的一切色法呢它有五种。好，这五种呢它就不是我们这个六因里面了哈。它是属于真上缘，好，等一下再看。然后造为造三种是造呢是所造色。所造色呢是一切色法。对一切色法呢它有三种，好，有三种，好，这里的三种是说有三种因啦，哈，这里三种因，因为因呢它可以对到缘，有三种是呢具有同类异熟，不过呢这三个还是在因缘里面，然后这个造呢又用到下一句造为大造为大为一因，这样子。这个大呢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四大种啊，哈，四大种，好，那就在我们好看一下讲义这边好了。好，这个四大种呢对于四大种的之间呢是具有同类，好，具有呢是因跟果同时，就是呢地水火风它呢里面呢的性质都是地大为水火风的因，好，但是呢地大呢它也呈现出来的时候是水火风来支持它产生这个果，所以因果是同时的，而且它们的性质都是呢同类的，好，都是在这个四大的性质里面，所以前身的四大对四大呢都是一样，所以从大种的互相来看呢它们都是具有，而且呢也是同类，那因为呢它不属于呢它是物质不属于心嘛，所以它没有相应因，好，所以它只有具有，然后呢因为它不是呢这个异熟因，是因为异熟因是有善有恶，那因为呢四大是无记的，好，本身呢
没有级别善恶的，好，大自然的一部分，所以呢它没有异熟因，然后它没有片形，因为它不是染污法。好，好，这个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一章，就是寄生缘来看我们的四季地水火风。好，那地呢本身呢它是水所摄，好，让它呢物质聚集在一起，然后有能量火去守护它，风呢支持它，然后呢让它呢风本身呢有支持的作用，所以呢地界要呈现出来，水火风呢都是它的因，好，所以呢这个呈现的果。但是呢地又成为呢水火风的因，因为你下面就看到在水界里面一定有地，然后火界里面也有地，好，你看第一个都是地，水界呢它要助力于地，如果没有地呢它支持它这个水池啊，好，这是河流啊，它本身呢照最底最底还是有一个地，好，所以呢火也是他们的守护，风呢支持让这些水呢能够聚集在一起，好，所以火本身也有地，它没有地的话它也没有办法了呈现它的作用，好，风一样，好，所以呢这个聚生缘就是我们的聚有因里面它所呈现的因果，同时就是地水火风，他们都是呢互为因又互为果，这个在我们诵句的一开始讲聚有因的时候就有提到了。好，那现在呢他这边是四大对四大是就这两个聚有跟同类因，这个应该就很容易了。然后第二个呢是四大为所造是五种，四大来讲的话呢啊，这边呢还要加一个大，大为所造是五种，四大对于所造色来讲有生依力持阳，好，生依力持阳这五种，那这五种呢这五种里面其实就属于能作因，这应该在我们的这个上礼拜呢圆辉法师这里他有提到哈，这五种呢它的是属于能作因，是在我们二一二页的倒数二四六第五行这里，好，五，它这个五因于前六因能作因所摄，啊，它是含，因为它就是不障碍的意思啊，哈，因为刚开始我们的一个小孩子要生出来要有母亲，那这个四大呢，它就是照一切摄法的一个因。升起来的因，好，那这个课程里面我记得前面好像也有讲到这个生依力持阳哈，这在其实是从大毗婆沙论里面呢去引出来，这个论是引婆沙论里面的啊，他们讲到是说四大种对于一切的物质有能造的意思，所以造本身是一个因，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所造五种是因，好，它的就有五个，啊，这五个因呢，就是生依力持阳，好，就是我们的这个一切四大对于一切摄法来讲，它有这五个。第一个呢，它是生依四大呢是生起诸法的一个呢因，好，就像母亲是生小孩子有一个生起的摄法的因，好，再来呢一。就是诸摄法呢是依四大，就像呢这个学生啦哈，他去学某一个东西，他需要跟这个老师学的时候是依因，就是依依这个四大呢才有摄法，然后力呢就是四大呢让这个摄法呢能够呢产生出来，然后支持他，就像大地能够建立万物一样，好，那就是力让它呢建立起来，然后呢建立起来以后一定还要持续一直作用嘛，所以四大能够认识设法，好，就像支持这个生命的食物啊，你每天一定要吃多少营养，你的生命才能一直延续下去哈，那营养不足的时候呢就可能
生命就越来越退。所以这个持呢，就是任持保持这个摄法，然后阳是增长这个摄法。好，那这边呢，上述的这个摄法呢，在色香味触的四尘呢，各有它的坚实软动。坚实软动本身也是地、水、火、风的四性。好，所以色法里面的色香味触呢，四尘是从呢坚实软动的性质去产生出来。那这个就要讲到了我们的所有的一切色法呢，就是由这四大的这五个因，好，让它呢产生。所以在我们课本这边讲到是能作因嘛，哈，它是也是有依这个生依力持养，好，一样是有这样讲解。然后如果它是叫起变持任常，也是一样，也是生依力持养，啊，一样，只是它的文字呢是不一样，就是起要升起来，然后呢它会呢依它而变化，然后呢能够呢支持它，然后呢不断的增长任，啊，保任，然后呢长养它。所以这样子的部分呢，就是这五音，好，就有五音。大四大对于一切色法的话，是由这五音，它是属于我们的真上缘，因为能作音就是真上缘的部分。好，那这里呢，因为呢它没有相应音，是因为呢它不是心心所，好，然后呢它不是片心，也不是染污法嘛，因为心才会有染污。然后没有意熟音，因为它是无起的，跟前面一样。那没有同类音呢，是因为呢这些地水火风是同时而起的。好，那同类音是前面是什么，后面是相类似的，它有前后。那同时为什么具有因是同时因果，为什么没有具有因呢？因为呢四大种妄语所造色，它不是产生同一个果，因为因果同时，因果是相同的，同时而且同成一个果。就像呢衣服，啊，这个布料跟衣服它成就就是这一件衣服这个果，啊，汽车跟油就让车子能够开动，但是它们不一定是同一果，因为世间万事万物太多了，都是地水火风，它不见呈现是同一果，所以它没有具有因，所以它用这五因来呈现。好，再来第三句呢，造为造三种，哈，这里的造就是所造啊。好，所造对于所造呢，是为具有同类异熟，这里有看到异熟了。好，一手的话呢就牵涉到我们造业的这一块了。那因为具有跟同类在前面都是四大的这个无记的部分。好，因为呢他举例在我们这边送句有没有也有看到吧，他说明在我们的二一二页的最后一行具有因。好，里面因为他这里造所造呢，就是一切设法对于一切设法有三个因，里面有提到了异熟，跟前面具有同类不一样，多一个异熟。啊，异熟的部分呢，因为叫做随心转，是我们的具有因是心心所法，心一起来，心所就有具有因。那这个时候，我若起好的念头的时候啊，好，所以一个人呢，长相的庄严，是因为呢，跟他的重的因有关，他上辈子是呢，修行的啊，慈眉善目，那这一辈子来他的长相还是庄严，所以呢随心转身与二业，这个七支五表就是身三口四，就是你身体不杀不偷不盗，啊，不做这三件犯戒的事情，然后呢与呢不妄语不两舌不恶口不绮语，好，这样子身三口四这样子，不两舌不恶口不绮语不妄语，然后呢
这样子的七支五表了，辗转为音，好，就互相为音。因为所谓具有，就是说好的它就会产生好的这个身体本身就是一个形色啊，显色里面显色跟形色，因为表现出来的庄严相，佛像的庄严就是一个形色。好，所以呢这就有一熟的部分了，看他上辈子的身表跟语表是怎么样，这辈子的身表跟语表就不一样，声音也是一个色法。好，那辗转为音，所以呢这个地方呢他就讲到在下面他有讲到，有看到同类音是一切他的前身就为后面的同类，当然就是呢有同类音皆能为音。那一熟音呢是我们刚刚讲身语业，身语业的话呢就是七支五表身三口四，它能够招的我们的是你今天呢会有怎么样的表现出来，是由你的眼耳鼻舌身好去感应感召出来这个呈现出来的形色形状的形。好，所以呢它都也是一个所造，也是色法的一部分啦。好，所以前面的行为里面的形色里面的身表跟语表，语表也是色法，那呈现什么，后面这个同类音呢就会产生一熟，也是一个一熟音，后面呢就产生怎么样的一个，所以善的身与业呢它就会招感好的果报的色法。好，所以呢就是这个颂句造为造三种，好，善的身与业呢它就会造好的这个果报的色法，就是也是所造色。那这边我们看一下哈，同学们是说，这辗转为音就是与前跟后的这个相关，好，现在具有音。那一切的前所生的照射，望于后面升起的同类，所以呢，它就可为音，叫做同类音，那也叫一熟音，对。因为呢，你前面如果不善，那这个人他今这一生的长不善的。有漏的身语，可能呢他呢不守戒的意思啊，这里的身语二有七支五表嘛。好，如果他呢没有守戒，那当然这一世的那个相貌呢就很奇怪的样子哈，会长得很不庄严。所以呢他的诸不善及善有漏的身语二业能够招一熟果，所以叫一熟因，是以人的呢这一世的这个也跟呢上辈子种的有关，所以造为造三种里面有一熟因，也有呢同类因啊，是因为呢这以色法来讲是我们的表现在外的这个身表跟语表，这个呢也跟这个有关，有跟它有关，也是色法的部分。好，那最后一个呢为大。为一音，这里的为的前面还要把这个照顺用到这里，照为大为一音，就是照呢这个所照色，对于四大来讲，所照色就是我们的世间的一切色法，它对于呢四大来讲，相对于色大来讲，四大来讲呢它只有一个一熟音。好，就是这里的所照呢也是以前面我们讲的身语二业七支五表来讲好了。好，它这个五表如果呢不善的话呢，那产生出来就是以不善的果报。好，所以呢果报呢也是一个四大所呈现，所以这边呢是身与二业能够招感一熟大种的果。好，就是这里讲庄严还有好的声音跟修行都有关，所以这个善的身与业造好的四大，造这一次要再从前面造为造三种，再一个造为大为一音，因为呢这里的四大呢就是造好的四大的音啊。好，大的时候呢就是只有一个一熟音了。好，那这里会讲说，那我们前面不是一直提到呢佛法没有一音吗？至少二缘，那这样一这个
这边我们就要看到这一章啊，这一个我们的课本这边没有讲到哈。另外呢，有提到，其实呢，他没有提到的是哪一个能作因？好，你看黄色的，我画黄色跟深红色不一样哈。第一个呢，是我们的颂句大为大，二因。大种对大种来讲，二因就具有跟同类。好，第二个呢，但是它有画一条黄色，你有看到？它其实还有能作因，因为呢，没有障碍的这个因还是要算进来，所以能作因只是它在这个颂句没有把它放进来，其实它其实是二因。然后呢，大种妄照射，哈，就是为所照五种，这也是呢五种。啊，就是这五音声音力持阳，然后呢再来，但是它有一条能作音在这里。好，然后呢照射，照为照三种，就是所照射，对，所照射呢是三种，哪三种？具有同类跟异熟，然后一样它也画一个能作音黄色的。好，然后最后一个呢，所照射对于四大种，就是我们善的身与业能够造好的四大种，啊，它还是一个异熟因。好，然后这边也一样画两条，所以至少都有二因，至少都有二因哈。好，那我们这边看到至少多的有四个因，至少 也有两个因。好，那这个。前面呢，以我们来看呢，具有同类异熟因都是因缘。好，那生我们前面呢就看到生一力持阳是属于呢能作因，所以它是真上缘。好，能作因在这一个块，所以还是呢二因。好，至少还是二因，不是呢一因说哈，只是在颂句里面他没有把能作因放进来而已。好，那我们前面呢讲到等无间缘，就是我们心跟心所呢，在呢这个无间升起的时候，好，它的这个部分，好，是一个比较重要，因为在南传有89种心，跟呢正的阿罗汉的时候在讨论有121种心，好，它的讨论的很微细。那我们这个汉传的俱舍论呢，讨论就是我们现在看到下一个颂句开始呢。他会讲到我们在这个分类里面咯，四缘里面因缘所缘缘等无间缘跟真上缘，他讲到等无间缘这一块呢，就是比较重要哈。所以这个等无间缘的地方呢，除了我们看到这个还有跟修行有关，因为刚刚补充这一章二定也是跟等无间缘，你在修行的时候，啊，他可能在中间等无间缘他会断，啊，那曾经说以身，所以呢诸心心所阿罗汉呢，他的最后的心心所就没有等无间缘了，且但是呢当你还是在凡夫还是在当人的时候，你一定有等无间缘。那我们的心呢是从哪几个心生出来，然后呢从哪几个生出来，然后呢又会呢产生出呢我们又会产生出哪一些新的相。好，下面就要讲到呢我们会有哪一些假设先举例欲界的善心好了，是从哪一些会升起欲界的善心，然后呢又会产生哪一些心相，这个就是要告诉我们去检查自己的心。如果你修行很久但是都看不到自己的心，不会检查自己的心，那你的智慧就很难开启。因为呢就是所谓呢修行要能够呢自己回光返照，那如果你检查不到自己的心，那你的智慧呢就永远不会呢开启，因为呢你才能很清楚的觉照自己。所以这个看心的工作呢，就是也是一个我们所谓内观啊。是如果你还没踏进佛教的大门，是因为你可能内观这一块还没有进去啊。因为其实很多人学佛法都是在观察别人，不是
观察自己，就叫外观，不是内观。所以呢，你要真正进入佛法这一块呢，一定是要懂得内观，要不然呢，你还是在呢世间法绕，啊，那你看得到自己，你才能让自己不再呢随便的起心动念去造业嘛，要不然你还是继续在这个业的轮回里面。不管你今天去拜忏啊，很认真的磕头啊，一直诵经，但是你的心一直呢没有察觉，你只是在表象的话，那永远呢就是还是在业力的轮回里面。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哈，我们等一下再来介绍这个部分。好，先休息一下。这里刚刚我们刚刚看到有一个呢，在圆辉法师这一本看不到这个能作因，刚刚给同学看到这个哈，我画的这个表里面呢，是不是有画一个能作因？那这个还是有根据，我们请翻422页，如果你有带演培法师这一本红色的哈，422页这里最后呢，他有提到，在我们422页的第四行哈，就是前面我们把这个诵句讨论完以后呢，他就讲到说，大为大二因，为所造五种，造为造三种，为大为因。那这里呢，前面讲这个就因缘来讲，因为他这里是因跟缘其实呢互相有一些关联，所以他讲因里面其实就有讲到缘，因为从大为大二因一定是因缘，好，但是五种呢就是我们变成是这个怎么是真上缘了，然后造为造也是因缘，为大呢也是因缘。那这里他讲到是说都没有谈到真上缘，这是什么道理呢？这是当知大种所造跟自他相望，是大种跟他所造一切设法，还有呢自己，我们第一个四大对自四大，然后再来呢是四大对所造，然后再来呢所造对所造，再来呢是所造对四大，等于他们之间互相的这个相对来看的时候呢，各有真上缘。好，这一句呢就你要看一下是平等转的，所以呢为什么这一张图我会再把这个能作因呢黄色的画出来，其实呢除了我们诵句讨论以外，其实应该还要再加上真上缘这一块，那所以略而不谈啊，如果要说的话是要一一加啊，它是平等会转，就是说一定会有真上缘跟能作因这一个啊，但是他没有把它提到，所以代表呢最后这一句为大为因呢，其实应该还要讲是至少有二因吧，至少二因。那缘的话呢，你看看这里至少也是有二缘啊，哈，你看它每一个牵到线的，这个都每一个牵到线的都有因缘，只有这一个呢，生因力持阳是呢，能作因，它是真上缘，好，这样子，好，每一个都有牵到因缘，所以除了呢，造为造是呢，应该大种。妄造色是五因以外，其他呢都是因缘的部分。好，因缘跟真上缘两个范围最广了。好，然后接着呢，我们现在看到的下面这个诵句呢，刚刚讨论到哈，这个就是要讲我们的心在等无间起来的时候呢，会有从哪一些起来，然后呢又会产生哪一些心。好，那你就可以检查你的在修行的时候，好，你哪一些心起来的时候，是在怎么样的一个状态，然后什么样的状态是一个修行的状态，哈。好，那欲界有四心，欲界哪四心呢？欲界的话有这四个，哦，跑掉了，善、恶、有复无忌、无复无忌。我们的欲界就有这四心，所以这个表呢，这四心一定你要清楚哈。等一下呢，就是欲界跟上二界会不一样。我这里用一个恶，上二界没有恶，因为他们都在定当中，定本身就是一个善心所了啊。因为他呢在定当中的时候呢，当然你要达到一个定呢，一定是呢
禅的五支哈，我们的寻视喜乐一心嘛哈，这时候呢，这个二心呢就没有，所以定在色界跟无色界，他们都有修定，所以他们只有三个心，他跟我们不一样。我们欲界有善有恶，有护无忌跟无护无忌。那以这个南传他们没有分有护跟无护，他们只有唯作心跟果报心。那但是他有善心跟恶心。那如果我们这边分的话呢，就是色界跟无色界把恶除掉，所以呢整个就是这十二个心是含括了我们的欲界四种心，色界呢跟无色界加起来有六种，因为他们没有恶。好，那最后还有一个无漏恶心，有看到？好，所以这边的十二种心呢，这个整个颂句就是讲是十二心。哪十二心？欲界有四种心，就是善心、恶心、有护、无护。好，然后色界呢跟无色界要除掉恶心，那就变成它只有善心、有护无忌、无护无忌，那乘以二乘以六个哈，六个，然后再加前面四个就十个，然后再来呢，我们到达到无漏智慧的时候，有学跟无学，所以总共呢是十二心。这个颂句就是告诉我们，总共呢我们是有这十二个心。好，可以看到全部是这样子。那现在讲解呢，我们的欲界的有护是什么心？有护就是说会障碍圣道哈，所以这个观念很重要。今天你有萨迦耶见，有一个身见，有一个我，好，五蕴为我的时候，你就会产生这个邪知邪见。好，那这样的萨迦耶见还会让你去造业，因为错误的邪知邪见，你就会不知不觉去造业。那当你有正知正见的时候呢，你就不会去造业了。好，好，那所以有护无忌里面的有护呢，是指呢会障碍圣道的，覆盖你的智慧的部分是哪一种邪知邪见？就是身边二见。那你有认为有一个主宰的我，主宰的五蕴，好。但是呢，有一些人呢，他有邪知邪见，但是呢，他会怎么样？就是很多学者啊，他有一些邪知邪见，但是他没去做坏事，他也没有杀人，他也没有去呢偷盗，也没有做犯这个淫戒，然后呢就是杀盗淫他都没犯，他也没做坏事，他只有呢有护无忌这个观念的错误，所以他不一定会招感果报。无忌是不招感果报，但是他有邪知邪，但是你要证道的时候，你要开发智慧的时候，这个却是一个很严重的障碍，所以它是有护无忌。那无护无忌呢，就是它不会障碍圣道，也没有产生果报哈。这样子是我们欲界的四个心呢，大概知道它是怎么一个情形，就是善心不善，有护，有护是本身是一种邪知邪见，但它不见得会造业。好，那色界也有护无忌，那色界它不会有恶心，但是它有护无忌是哪一种？它呢到了色界的禅定的时候啊，它执着色界的禅定的清安跟法喜，所以有色界贪也是一种有护无忌。好，然后呢还有哦，我修行修得很好，我打坐可以做到初禅、二禅、三禅，这样子一个执着也是一个有护无忌。好，还有呢，这个时候你的这个无明还在，所以他还有痴，这都是色界的有护无忌。好，那无色界也有护无忌。好，一样呢，他也修禅定，那他禅定比色界更高了，所以来到无色界的有护无忌是怎么样？他会执着我达到的无色界的禅定了。那你也是会执着在无色界的贪，这个本身就是一个有护无忌。好，还有呢，他的执着他自己修行的慢心，当然他比色界更维系，而且呢他们的痴，愚痴的痴跟无明啊，跟我们欲界比起来呢更维系了。
好，更容易呢去看到自己的烦恼，好，不会比我们更粗，只是呢他们还是有护无忌的这些知见上的一些观念的错误哈。所以佛法呢要解脱呢，就是一定要是要智慧开发，不是光你达到了一个禅定。好，所以在色界跟无色界，还有色界贪跟无色界贪，还有慢心，还有痴，这些都是五上分解的部分。好，但是因为他们不用睡眠，好，可是因为精神很好，还是会有调举。好，再来呢，这里是无护无忌，这个就不用讲解哈。那二无漏心呢，大概应该我们知道，有学位是在哪一些？初果、二果、三果。好，无学位就是四果。所以呢，在我们欲界，跟整个呢三，我们应该是说整个这一个颂句里面讲的是呢，我们的整个三法界里面的。有哪一些心哈？好，我们看一下课本哈，请看一下课本这边，在这个213页，213页这里，倒数24第五行哈，欲界有四种心，善不善，有护无忌，然后呢，无护无忌。然后呢，色界跟无色界各有三心，那他要把这个不善除掉，所以呢就有个于如上说。其他呢就是说除掉不善以后，其他呢的部分就是跟前面一样，前面的有四个嘛，除掉不善啊，剩下是什么？就剩下善、有护无忌跟无护无忌，其他跟上面一样。如是有十种，然后说是有漏心，这十种是有漏，然后再加上无漏心，所以这个是三界里面的有漏心，还有呢有出三界的无漏心，啊，无漏心，然后呢唯有二种，就是学无学合成色啊，那应该就很清楚，整个就是刚刚看过的这一张表啊。那这个颂句是要开始呢引导我们看下面这个颂句哈，下面呢他就要讲出我们的心相哈，我们心呢会有哪一些产生出欲界的善是有哪一些产生出来，然后又会产生哪一些心相。那我们看一下呢213页的颂句里面倒数第二行，好，倒数第二行呢的前四句讲的是欲界善。好，那我们就以刚刚这十二个心来做这个分类哈。欲界善呢生九，好，然后呢此护从八生，这里都在讲欲界啊。然后呢再讲欲界的染从十生四，然后呢欲界里面的善跟染以外的部分叫余，余是从五生七，这样子。所以第一句都是在讲欲界，欲界善生九，此复从八生，染从十生四，余从五生七。好，这些数字呢都是在讲哪一些心，那它一个一个呢会在我们的后面的214页呢做介绍。好，第一个呢我们看一下214页的前面算过来第三行。好，欲界的善呢生九，就是说欲界的善心哈，生得出来的时候呢会呢是从哪九个生出来。好，为什么？好，因为呢它有，我今天欲界是不是有四心？善不善，有护无忌，无护无忌。但欲界善为什么它会从自己这一界的四个心产生出来？因为就像你今天要来上课，本来是一个善的事情啊，然后忽然间又想一想，哇，天气好冷，寒流来了，到底要不要去？又起一个不想来的心，后来想一想还是去比较好，所以终于就在这里出现了。所以后来你出现的是无忌的心，就是说对于善跟不善两个中间呢，
你已经决定了，所以你放下了，就没有所谓善不善，就是无忌了，就直接来上课了。好，来上课这个动作就是，像你去喝水，上洗手间这样，你就自然来了。所以呢，我们的心，我们欲界善呢，其实还是会摇摆的，不是呢纯善。为什么？我们的心念呢没有定的关系，所以色界以上为什么没有不善呢？因为他们就是呢不会。他们有定力，他们不会呢像我们这样心呢摇摆，所以这个就是欲界要修定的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好，所以我说，如果你对一件事情好的事情能够从头到尾贯彻始终坚持，就是不简单了，代表你在欲界里面呢已经呢是能够呢保持恒常的心了哈。好，那不会遇到状况中断了哈。然后我们看一下呢，从欲界善呢无间容生九，所以呢不间断的生出九种心。这九种心里面，我们刚刚这样讲，它有善有不善，有护无忌有无护无忌。所以自界的四个心，哪自界呢？就是欲界里面的四个心，就是我们刚刚看到欲界里面这四个心啊，就是善不善，有护无忌无护忌。所以我们的心会摆来摆去，就是因为呢它是不定的。然后呢他会生出这世界四心，还有呢色界的二心。色界的哪两个心，等一下我们会修静坐一下。有一些人可能已经静坐很久，所以他一修以后呢，他可能就到了色界定了。好，这是因为欲界的善心让他进去色界的定，两个心。好，后面他会讲解。好，色界定呢，请跳一下看，先看一下后面他有讲解，在隔壁行有看到色界的二心是哪二心？二心里面呢，就是有善跟染污两种。我们刚刚看到这一张表，色界里面有善心，所以染心是哪一个？就是有护无忌，无护无忌已经不会招感果报，也不会障碍圣道，所以这里的染污指的是色界的有护无忌。好，就是色界的两个心也会从欲界的善心产生出来。好，就是因为你修定的时候是欲界的善呢产生色界的善，是色界的善呢是入了色界定生的这个善心。第一个色界的善是因为你入了色界定产生的。好，所以从欲界善入色界定生它的这个善心。然后又从呢欲界善呢的心里面呢，如果今天我是在欲界，我也是很有善心啊，修行啊，守戒啊，然后呢临终的时候呢他呢在往生道，可能这人呢他有修福报，但是他可能没有断烦恼，所以他的福报可以让他升到色界，而且他有修定的关系哈，他可以往升到色界。但是你要升到色界一定是有染污心，就像你要投身到我们欲界，好，你在父母交合的时候你就有这个贪的心，贪爱的心，你才会来欲界投身。那这个会投身到色界，就是一定有色界的贪生这一界的染着的心。所以呢续生就是我们在呢，我现在已经在二一四页第五行哈，就是说因为呢我有这个投生，继续呢去轮回投生，在心里面有这个染污的心，所以呢我就会呢投到色界。所以呢色界有二个第一个是因为入定的时候色界定，第二个是因为呢我们临终的时候呢，因为你有欲界善，然后呢升到呢色界，但是对色界有这个染污的心，才会投身过去。好，所以这边呢就是一样，你要升到无色界也是。好，我们刚刚讲你色界的定啊，或无色界的定，你对它有这个贪爱的时候，就是一种染浊的心了。好，那色界二心，好，如果我今天是欲界上，我会生是还有生出无色界的一个心。这个无色界的一心呢是哪一个？就是我们现在表上看到的，是有护无忌。
因为呢，为什么不会产生无色界善心？因为你不可能入的无色界，因为异界跟无色界太远，你至少要先修到色界善嘛，你才有可能到无色界善。所以这时候呢，最多你的无色界的心呢，一定是有护无忌，不可能是入他的善，一定入善要无色界的定了。好，然后呢，会有无漏二心，这个就要注意一下哈。所以你在人间修行啊，如果你好好修行，你还是可以达到呢我们的二无漏有学跟无学，啊，会生出这九个心。他先第一句先讲说欲界善会生，但是这九个心是从第二句是要告诉我们是从这些九个心是从哪八个生出来的。这个此是指这九个心。是从呢八生，是从哪八个生出来的？好，所以在我们这边呢，先看一下他讲论呢，论里面论里面还是在二一四页二二四五第五行，是先把我们刚刚解释那一段呢，在论里面的原文提出来。于入定当中还有续生位的时候，我们会有色界二心，如其次第生呢善。色界的善心跟染心，这边善跟染中间用一下顿号。那无色界一心呢，就是说你从欲界的善心临命中的时候啊，好，你生到这也是临命中生的，不是定力，因为定力太远了，好，不可能呢你从欲界能够一下，你只能呢生到色界的禅定，色界禅定再生到无色界。所以欲界的善指是呢会到无色界，生出无色界的一心，是因为你在临命中的时候对无色界有所染着的心，所以呢你会呢投身在那个地方。所以我们的贪很一个很重要贪染的心啊，如果临命中的时候你是呢投身到哪一界，代表你是贪着那一界，你才会投身到那一界啊。那你如果要到西方净土，当然你就不能有任何的贪染执着的心。所以续生位呢在这个无色界的时候呢有染心，所以呢他就会投身到无色界。所以总共九个心是自界四个心，色界二心，还有无色界一心跟无漏二心，总共这九个。好，那为什么他这里就帮我们解释为什么欲界不生无色界的善心呢？好，这里呢就说极远，这里极远是说中间还隔到一个色界啊。我们现在看到二一四页的第七行，因为呢无色界对于欲界来讲有四个很远的。第一个呢它的所依，好，你要去依的地方呢因为你要开始呢修行的时候呢，你要跟这个之间呢有互相的这个关系，那这个欲界呢跟色界比较近吧，所以它所依太远。好，形象呢就是形解之相。好，下面他就有一个一个解释。所依远是无色界，先跳到下面，无色界的心不与欲界的心为所依。好，只有色界跟欲界比较接近。好，第二个形象眼呢是在我们前面算了二四六八第九行，形象眼是无色界的心为于第四禅。他呢在第四禅的时候我要开始做观才会跳到无色界，哦，因为呢我们观的时候呢在俱舍论是你在静坐的时候呢你观你自己这一界呢是出苦障的，那除非你已经修到四禅你才会观察到四禅的出苦障，四禅通常已经心一尽性了。好，所以能观察到四禅里面的出苦障，四禅对无色界来讲还是很粗糙的。好，然后呢又是呢修行上呢可能还会执着在那个一心，也是一个障碍。好，然后比较上界来讲它还是一个苦，所以呢要观上界无色界的净妙离。好，那你要观第四禅的出苦障，那因为呢你现在人在欲界啊，你不是在这个色界啊，不可能吧，所以必无缘
好，但是呢，无色界呢，它不会去缘起，它会缘起第四禅的出苦障，它不会缘起欲界来做出苦障，因为它要做观的时候呢，它会缘呢比较接近的，那缘四禅不是缘我们欲界了去做出苦障，这样子，所以这个行解之相呢也太远了，没有办法。那所缘缘哈，所缘取的呢，就是我们刚刚在今天复习哈，就是心呢去缘取的一切外在的法。那这个呢没有办法，它无色界不会去缘取欲界啊。好，欲界呢，太远了，所以所缘的缘。好，然后再来呢，对治缘，就是呢，我们欲界有欲界的贪。如果你没有离开欲界贪，你必无能起无色界的定嘛。所以能为，而且你现在是欲界的善心啊，能为呢？你要能够对治，你这个定是要对治我们欲界的恶界不守界的这个些心，生于表，然后呢，你才能产生无色界的定嘛。但是因为还没有离开欲界贪，所以呢没有办法厌坏，就是厌恶啊离开，好，然后断除去离开欲界，这样就没有办法了。好，先讲到这里，我们先静坐一下。刚刚这个诵句哈，我们先再把它做一下复习。欲界善心的时候呢，无间。就是这无间的意思是说等无间缘哈，那就是我们的心呐、一个接一个一直升起来，那大概在欲界善心了，可以生出九种心，这九种心就是欲界本身的四种心，然后色界两种，一种是你入色界定是善的，然后另外一种是色界的有覆无际是染污的，因为色界没有不善心。然后呢，这两种，那一种色界的染污心呢，它是因为要投身到续生在色界天的时候起的染污的心，好才会有这个，所以会出现的。我们这个有一张表哈，你就会看到这个生出的这里是九种心，欲界四心，色界的善有覆二心，有覆的话是因为这个。观念道理还不是清楚，你只是对于色界的福报有，所以你人间修了福报守戒呢，那你投身到那里，但是你的知见观念不正确的时候，你还是有染污的心，你会投身到那里是色界的有覆心。好，那无色界有覆心一样是呢，你的这个往生的时候你有定力，然后呢你有染污的。可能你修到无色界的禅定，好，你对那界也是有一个染污的心，好，所以 你投身的时候会无色界的有覆心，这也是说你在欲界的善心的时候才有这样的状况。然后当然你有善心的时候你可以达到学无学，那怎么样的时候会让你达到善的这个学跟无学呢？我想这个应该再复习一下我们前面哈。那不过呢，一定要告诉各位是，你欲界的善心一定是加行善，才有办法进入呢色界的定。好，所以看一下这一章。整个呢，计色论呢，它就是七个善，七个无忌，恶的话呢，就只有一个。所以我们三性分别是善、恶、无忌。不过整个分析清楚的话呢，这个有七个。好，这个也有七个，好，二只有就加一个，所以总共是十五个。那就是这个道德性质来讲了，他这样的去分诸法的性质，不是善就是恶，要不然就是在非善非恶的无忌性。所以刚刚讲，如果你决定的事情本来是在善恶之间摇摆，后来呢你放下了，你就决定去做了时候呢，现在就是一个属于呢无忌的性。所以呢他能够记别善恶的时候就是是有记。好，那如果不可记的时候呢，就是
啊，属于无记了啊，就是不记别善恶了。好，这个是光记里面呢，他把这个善恶呢，分出来的这个部分了哈。总共呢，他在这里分出的是15种，就是呢7种善、7种无记，还有1个不善，总共是15种。那7种善呢，我想再提醒各位同学，虽然我们上过了哈，大概同学有一些忘记了，就是我们善有漏跟无漏。那所以我们今天刚刚提到的欲界善呢，它就是有漏这一块跟无漏。在诵句的前面的欲界善生九个里面呢，有2个无漏，其他7个都是有漏，对不对？好，如果这样来看表比较快一点。好，欲界的四心有漏，色界的善有负二心，啊，这样是有漏，无色界的有负，所以有总共有几个？7个，2个无漏的啊部分。那7个善呢，它是怎么分的哈？就是第一个呢，我们要有，所以欲界善呢的范围有多大呢？就是第一个，它有漏善，从身得善。加行善，好，那如果你今天呢开发了智慧了以后达到无漏，那你也可以有学跟无学的部分了哈，有为跟无为。好，那这个地方呢加行的部分呢，就是我们身得善的后面有闻思修，所以这欲界善的范围就有7种善都含括在里面。好，无漏的部分就有学跟无学了。好，那无漏的无为呢，就是圣意善了，圣意善就达到最后的涅槃了哈。那所以呢，有漏善呢是见到以前我们现在在修行的阶段，还没有起无漏圣道的这个智慧的时候，还没有断烦恼。那无漏善呢是见到以后的圣人。好，所以有漏智中呢的身得善是我们先天应该说各位呢上辈子也有学过佛法，有种这个因，所以这辈子呢还有因缘继续听闻。好，然后呢加行呢就是你发心去修行，好，就是加行善。我们刚刚讲你要入色界定一定是要欲界的加行善。好，你没有发心呢每天去练习静坐的话，你的心啊一坐下来就是呢胡思乱想的，没有办法好进去。所以这是后天的善，加行善。然后再将这加行善里面呢它就有闻思修这3个，透过你今天来听闻，然后呢你要去思维教法真理，这时候呢就是我们开始要进入观照的般若。那今天呢你会去 Google 说我从善导寺要到佛陀基金会怎么走。好，那你 Google 到了以后呢，有这个地图，就是我们现在的闻听闻了。好，但有地图你站在原地不动呢不会到，对不对？那你要 Google 完以后，你对照地图，你人要走吧。那这个走呢就是我们要去思维这个教法真理，然后你要去思维修观照。所以呢这个思维修这一块呢就太多了，你从生活里面每一个点，还有包括你的起心动念。好，那你这样子呢才有慢慢呢达到这个目的地。所以你如果呢没有对图对照图去走，就像我们今天呢知道这个概念法，那你没有去实行的话呢，这个就是一个思维教法的观照，然后你才能慢慢达到呢我们的这个修慧。好，修慧就是证得实相般若。所以这个时候要靠的修慧呢，一定就要靠修禅定了。好，因为你在观照的时候，你没有清清楚楚的，没有杂念妄想的这个智慧的观照呢，是没有办法真正的查到呢实相的。所以这个禅定的目的就是要让我们达到真正的这个般若智慧的部分的修慧哈。那所以无漏呢善中呢是有这个有为的，好的有为无漏，虽然是无漏，但是呢它是有生灭，就是我们的有学位啦。好，那你再来是达到无学位的善。好，就是我们前面讲很多的则灭无为这个涅槃。好，最后圣意善呢就是已经达到了
啊，就近的啊，最就近的，所以善里面呢有这七个，这样子啊，这一张表应该各位看。所以我们刚刚提到欲界善呢，它的范围就有这么多，就是欲界善里面，所以他的心里面一定也有有漏无漏这一块都有。好，有漏的有七个，无漏的有两个。好，有漏的生出来的自界的四个心，还有色界的二心跟无色界的一个心。好，总共这七个心呢，都是在从生得善，好，像你上辈子修到什么阶段，你这辈子在衔接，那你的家行呢，就是闻思修要达到什么样的阶段，好，你能达到怎么样的层次，这样子。那一样，这中间呢，还是要入修行的这个定，所以一定呢，这个要进入呢，禅定，一定要透过加行善，这边加行善有闻思修。好，那这九个心是从哪些生？这张表是我们这个颂句先讲，欲界善可以生出九种心相，那这些心相它是从哪些心产生出来，又从哪些产生出来，是从前面这八个，所以它是此复从八生，这此是前面这九个人是从这八个心生出来的。好，这八个心呢，你看一下它大概呢就是只有一个没有，是无色界的有复心。好，因为呢我们刚刚看到的是无色界跟欲界呢差的比较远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课本里面，我看一下颂句的这边。好，先把刚刚那两个，因为这个观念会跟等一下都会有相关哈，就是说我们欲界的这个善心所生的色界二心，第一个呢，只要你是细生。你要投身到哪一界呢？你一定是跟那一界贪着那一界啊，所以呢，你一定有染污的心。然后一个是呢，你入那一界的定了。如果上二界来讲的话，哈，然后呢，再来，啊，这边就是这个观念，它等一下后面的分析呢，都会跟它相关。所以欲界善心所以不生无色界善心，是因为两个距离太远，这个我们课本已经有说明了四个缘的部分。然后欲界善心呢会生无漏的二心，因为欲界的加行善，刚刚加行善在闻思修这一块，这一块呢就会让你达到呢无漏。好，入这个观呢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思维修要去观禅，禅观。好，所以我们的这个呢是在另外这个也是俱舍论记，是光记写的哈。八个心里面呢，这个八个心是从这八个心会让我们进入有漏定，有漏定哦，不是无漏定，是欲界的加行善。还有呢，你当然你有神通的话呢，一定是也要善才有办法修神通。好，那色界的加行善，然后呢色界呢也有生得善，色界的生得善刚刚讲就是你有福报投身到那一界。好，所以他也因为在色界天的天人一定是修定的，还有呢色界的天人他一定有定，但是他的有复心呢还是在定当中，是有漏定。好，还有呢色界也有通果心，他也有无复无记里面的通果心，还有无色界一样是生得善跟有复心。好，有复心。好，这样子是八个能够进入有漏定。好，所以色界跟这个无色界都是要有这个定力才能进去哈。所以色界生得善是要能入定，无色界生得善也是要入定，两个都是哈。好，这是等一下我们看到后面他在讲解的时候，当然你要从观念了解。然后这个地方呢讲欲界的加行善呢心是从哪八个心去产生出来的。第一个呢就是我们欲界的四种心。好，因为我们心会摇摆，有时候有复无记，有时候无复无记，有时候是善，有时候是恶。
然后呢，还有色界的二心，就是跟刚刚我们前面讲的一样。好，所以但是呢，有一个不一样哈，这还是有一个不一样。这里呢，因为这里是加行善，所以它不是投身的问题，它不是从投身续身到色界，而是呢，在这个地方呢，比较特别的是呢，这个二心里面呢，它第一个是当然你要入色界定，第二个呢，你的加行善是因为呢，本来你入的禅定呢。是在色界，但是你在色界有染污的心，好，然后你呢，这时候呢，你就会开始呢去发愿，好，所以他这边有提到，当你呢在入定的时候，我们在倒数第三行214页，请看课本214，倒数第三行，入定的时候，你会做如是愿，我宁愿起下地的善心，不起上地的染污心。好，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的愿就是引导我们去修行啊，好，你有愿就有力量，就会往这个方向去努力，那没有愿呢，你就是自己没有一个方向目标。好，那这个呢要进去这个他的欲界加行善的时候呢，他要入定的时候呢，他就说我如果呢上界呢在色界有染污的话，我宁愿初定起下地的善心，所以这样的愿呢，它呢就会变成了有我们这个欲界的善心啊，因为它初定以后啊，因为它从定中出来，所以它是欲界的善心，好，不会呢变成是色界的染心，所以它就初定了，好，初定，所以这个是入定的愿里面呢，它有一个，所以这边呢会从这八个产生出九个，这八个里面呢。就是都是加行善的，比较跟前面不一样，这个地方要稍微注意一下。那因为我们这个文字上呢有一些错字哈，我也请同学改一下，214页倒数第五行，第五行的地方呢，第五行的地方有看到段二对字，就是呢你要有欲界的恶的时候，你一定呢要起一个呢能够对治，但是无色界太远。那句号以下你看有看到无漏，他写二心，他写成一心，这边请你改无漏有两个。好，这个前还是在介绍我们前面生出的八个心哈，但无漏是二心，不是一心，无漏有两个，一个是呢有学，一个无学。好，然后下面还有一个错字，未从欲界，他写果，欲界加行善心入学无学观。好，最后这无漏的二心，是因为我从欲界的加行善，就是我们刚刚讲闻思修。好，闻思修里面呢，听闻思维，好，要修观照，一定要修定。好，这个加行善的心呢，进入学无学的观照，好，你要去观禅，啊，观照的智慧，好，就是思维修。然后呢，这个思维修下面呢一个，所以这边的果字呢，请你改成戒，从欲戒加行善，啊，有两个错字，第一个一改成二，第二个呢果改成戒。好，下面此复从八生，这个呢欲界的加行善呢，它从八个心生出来，我们刚刚看到的生得善加行善，还有呢无漏的，好，有学无学，这些呢从八个心，这八个心就是我们自己这一界欲界的四种心，善恶有护无忌跟无护无忌，还有色界两个，色界两个，第一个呢就是入色界定，好，然后呢入色界定，你在初定的时候你会产生欲界善心嘛，如果你刚刚做的不错，你再出来的时候，好，你这个心呢是善心，所以我们的定是呢善心聚一处，所以你初定还是善的。好，那下面呢第二个是你万一呢在色界起了染污心的时候，你发愿呢要防止自己退了定，所以呢要宁愿呢起下地的善心，所以这个时候入定前你就先发这个愿。好，
那当你这个色界染污心一出现的时候，你这个欲界的善心就不会让你的这个色界染污心出现，所以你这个时候会出定，就产生无间升起欲界的善。你这个时候出定的关系，你就出现了欲界的善心。好，所以这个欲界善心是从这个部分升起啊。还有呢，我看一下这边还有一个无漏的恶心也是。好，所以这一张表了，看一下。无漏的恶心也是，所以欲界的善心是从欲界的 四个心 出来，还有呢色界的善，就是入色界定呢再出定。好，还有呢，如果你在色界的定里面有染污再出定，也是在色界还是在欲界的善。好，那学无学恶心，好，都会生出呢欲界的善。然后这个欲界的善有这八个，好，这八个呢会生出这九个，所以方向这个位置是说，我们欲界的善心是从哪八个生出来？从这八个生出来，然后这八个呢就会生出这九个，好，这九个心，所以要送句是，欲界善生九，先想生出来，然后才讲说这九个是从哪八个生出来？此复。又从八生这样子。那欲界呢除了善呢还有染，染的部分就是不善跟有复无忌嘛，这两个。好，所以染呢就指不善跟有复无忌的部分哈。这个在我们的215页第一行有看到，215页第一行，染从十生四，染是二染，二染就是不善跟有复无忌这两个染。好，所以染就是呢会障碍你修行，或是呢观念上的不正确的哈。好，那从十心生，好，我们前面讲了十二个心，对不对？总共呢整个呢它的分析呢就是我们这个有漏无漏有十二个心。这十二个心呢里面呢它扣掉两个，扣掉哪两个？就扣掉有漏还是无漏那一块，因为有漏是染的，所以它这个颂句是要讲欲界的染，所以它把这个当你在欲界有染的有复无忌的时候，不可能会有无漏的恶心产生，所以无漏那恶心呢就去掉，从十个只有十个而已。好，现在可以对照表就看到有十个，这十个是在这个位置。欲界四个心，色界三个心。色界呢因为呢没有不就是色界不善是没有的。好，无色界不善没有。所以呢整个十个就是欲界四个心，色界三个心，无色界三个心。然后呢它没有这个学无学恶心，因为它是染的，它是不善跟有复的。好，只要是欲界的染心都不可能有这个学无学。好，再来呢它会这个从这十个生出四个。好，这个应该我们就比较简单了，就是从这十个心里面呢我们会染心，好，就从这十个会生出欲界的染心，然后会生出呢欲界的四个心。好，染从十生四，四呢就是我们欲界的四种心，就是从十二个里面呢除掉学无学隔壁行哈，然后自己这一界四个，色界呢三个，无色界三个，这十个心当中皆容命中生欲界染。就是说这十个心我们刚刚看到有色界善恶心无色界，代表呢他们下堕到欲界都有染浊的心，所以呢命中以后他们会升到欲界的染浊心都会有。好，故论里面于续生位，续生就是中医生要去投生的时候啊，然后呢投生的时候你要去找有缘的人嘛哈，
那你如果上辈子呢是做了很多的杀业，可能会看到呢，牛胎马腹里面好像有一个宫殿哈，你就要进去了，结果原来投生到畜生道，所以在中医生的时候去投生的叫去生，在那边呢，你要把你的生命继续往生。这时候你三界诸心皆可无间生欲界的染心，好，就是呢，三界的心啊都可以呢无间升起，就等无间缘。好，升起呢我们欲界的染心，直接呢就生出欲界的染污心了，故能生四心，好，就是自界，就是欲界的四种心，然后呢于无生理，就其他呢就不会有生出来的道理，因为我们现在看的是欲界的染心啊，欲界染心是从这十个心然后再生出欲界这四心，不会跑到其他界吧，因为我们现在在看的是欲界的染心，所以呢它是会产生自界的四个心，但是呢不会有其他心，于无生之理，不会有其他界呢，就不会有产生的道理了，因为你是在欲界的染心嘛，那已经投身到欲界这里。好，包括色界跟上二界，他们如果是欲界的染心，当然他也投身到我们欲界来了。好，所以越为欲界染心不生上定即彼界，好，即往彼界，不会往上二界啊，也不会产生定，所以要修行呢，修定一定是呢要你的念头啊能够有一个专注的所缘目标，然后没有杂念妄想才有办法哈。如果你刚刚在做的时候是很多妄念，那还是欲界染心啊，好，不是在修定的。所以呢故无生界，好，就是说他就不会生到上二界跟其他界了。然后下一个呢，我们于从五生七，于是指哪一些？我们的欲界善已经看完了，染也看完了。欲界有四种心，善、恶、有护无忌，最后剩下就是无护无忌。于从五生七，其他的呢就是欲界的无护无忌。这个呢，无忌的心就是呢不会造成果报嘛。好，然后呢，它是呢善。等善等是包括我们刚刚讲过欲界善还有欲界的染，这等就是包括染的心以外的叫做愚，这是他的解释。然后从五心生，就是从五个心生出七个心，五个心一定有自界这一个这一块，这一块一定有，因为你在欲界，好，所以自界的四个心，那因为它是欲界的无护无忌，无护无忌我们看过是应该知道是哪一个品，好，看一下这一张表，欲界无护忌这边呢你会看到有欲守威仪工巧通果自性，那因为呢它的自界以外它还会需要呢在无护无忌这里它有可能修神通，那这个修神通一定要有定力，所以呢有通果心的时候它一定是呢修了色界善的部分，色界善就有色界的定，因为从色界定里面产生这个我们的欲界的一些神通变化，好，通果心是因为欲界的这个无护无忌这边呢有一个通果，好，所以这边欲界的无护无忌里面了它会产生出从五，这五个呢就是自界四个，还有呢这个通果这个是色界善，色界善，然后呢它会生出七个，所以下面它解释欲界的通果，好，欲界通果的无忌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张表无护无忌这里的，好，通果，好，你要进入神通一定要定，然后从色界的善定产生这个通果无忌，欲界的通果无忌从色界善定生出来的，好，所以这边它都有说明了，二十六第六行上面这里通果无忌从色界善定生的，好，然后能生七，它会产生七种心，
好，就是说从这五个我们的自戒四个跟色戒善啊，哈，色戒定，我产生七种心出来，还是自戒的四个，好，一定会自己这一戒有四个。还有呢，色戒二，色戒二是呢，因为刚刚有色戒善嘛，哈，然后呢，它有两个，还有无色戒一。好，那因为这里呢，他就要把这七个先说明哈。这里呢，他的说明就在我们的二十六第七行，色界二心，他就是解释这色界二心在这里。一个是生彼善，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通果无记，因为他会从色界善生出来嘛，那一定也有通果无记这个色界善，还生彼定。好，因为呢，色界善跟这个定心相应。好，等无间产生出来，以通果心为与定心相出入故。好，这里相出入就是说，你要有通果心，一定你要有色界定这样子的境界，这样子互相的等无间缘的相应。好，第二个呢，生彼染。好，这跟我们前面讲的这个投生，就是你要中阴身的时候要去投生的时候的续生位呢有相关，就是易熟威仪无忌，你有看到在这个我们这个无护无忌这个位置吗？好，有看到。好，这投影片上面有看到这个易熟。好，除了通果有易熟威仪工巧，对，但是他这里只有讲到易熟威仪，他在无忌心中命中的时候呢，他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在生到这个染浊的心，所以续生位，啊，他就会生到了这个色界，好，生彼染。那因为你有生出呢色界的染浊心的时候，你就这个无护无忌里面有一手嘛，你就生到那一界，好，生彼染，然后续生位，好。再来呢，所以呢，色界二心是第二个呢是，去生，然后呢，无色界一心呢，解释在下面，是欲界的无忌心命中。我们欲界的这个无忌心，等于你命中的时候也没有失善跟恶啊，是一种无忌心的那一种状态。然后呢，续生位呢的时候呢，你是。续生的时候是对无色界有所染着的时候，那就会有无色界的染，新的续生位的投生到无色界。好，所以这里的无色界一心是也是去投生的时候产生出来的。所以欲界的无忌心可以生色界的善心。好，但是这个有可能就是入定。那如果你不是入定的状况，你是呢，生对他在临命中的时候对他产生染浊，也会产生。当然，这个人一定是在无护无忌，他也没有去执着任何事情，但他本身有福报的时候才有办法。还有应该是说他有修定才有办法哈。那因为修定，你才会对那一界有所染着嘛，你才会有色贪或无色贪，那就有色界的染着心跟无色界染着心这样子。好，所以就会有看到我们的表示。好，这个就整个欲界都讲完了。好，诵句到这里是讲完欲界。好，余从五生七五个。就是这个五个欲界四心色界的善心，这五个会生出呢欲界的四个心，色界的善跟有护二心。好，就是有护就是染浊心。好，你要投生的时候对那一界有这个贪爱染浊心，你会投生到那里。还有无色界的染浊心。好，不过这色界跟无色界一定是一定要修定才有办法，只是对他的这个有贪爱心。然后这个欲界讲完了，
接着下面呢，好，我们先把课本看完哈。接着下面再来看一下是，看到的215页的色散哈，从下一句从我们213页的最后一行那个颂句色散生死依哈，色散生死依，好，这个一支呢色界是讲到哪里嘞？讲到了214页的前两句都是在讲色界，刚刚欲界讲完了。色善生死依，此复从九生；有复从八生，此复生于六；无复从三生，此复能生六。到这个地方呢，都是在讲了色界的部分。好，色界的比较长一点，就是四句再加后面两句。好，后面的无复从三生，此复能生六，这样子。那这个地方呢，他就要讲到，我们前面讲的十二个心，对不对？那这个地方呢，我是色界的善心哦。那色界的善心是生，色界的果报，对不对？那就是色界的意熟。但是呢，我色界善不会生出呢，上界的无色界的这个意熟，所以呢。这边呢，无复无记里面的一熟本身就是一个果报了，对，他已经成就果报，他没有所谓善恶了，所以叫无复无记，也不会障碍，所以他成为一个果报。所以这个地方呢，十一是因为呢，色界善呢心无间升起的时候，只有这十一个心，这十一个心是前面十二个心呢，除掉无色界的无复无记心。因为呢，无色界的无复无记跟这一张表示一样，它也有意熟，但是它没有后面这四个，为什么？因为无色界呢，它没有色法，它怎么会有威仪呢？它也不用学工巧了，它神通是天足、天眼、天耳，它也没有眼耳鼻舌啊，没有色法，所以呢，无色界的无复无记只有意熟。啊，无色界唯有一熟生无记心，有看到吗？在隔壁行，好，这十二心唯除无色界的无复无记心，因为呢，你在色界你有色法，你不可能去投生出呢无色界的一熟果报，因为呢你还有色法，所以要把这个无色界无复无记里面的这个一熟生。这个无记心去掉，因为无色界只有一熟而已，没有其他的，没有威仪功巧通果都没有，所以这个唯除无色界无复无记，以无色界唯有一熟生的无记，因为呢这个无色界的一熟只有在当你达到无色界的时候，你才会升起无色界的一熟嘛，代表你已经有投身到那个地方的果报了，才有无色界一熟。好，因为无色界没有威仪功巧跟神通变化还有的部分。好，那接着呢下面看呢，所以它的十一就是除掉这个。好，呼一熟心不许异地，这一句是一个重点，就是解释上面，因为我们的一熟心不会在异地。今天你的果报是在欲界，就是欲界的一熟，好，然后呢，色界是色界，不可能跑到无色界。那我们现在讨论是色界善，所以呢不会升起，好，这样可以了解。好，那下面呢，能生无色染心，啊，它呢会，但是它却会染，有可能在色界禅定里面，我生，我可以。达到无色界的禅定了，所以呢，能够它会成，生出无色界的染心是会的，那个是命中，就是我们前面讲过很多，就是在续生位中阴身的时候，有可能他的色界的天人他投身到无色界去了，啊，是命中的这个说，所以我们这个颂句十一个，然后它是这十一个呢。此复从九生，
生出来这十一个心是从九种心色界善的这九种心相里面产生出这十一种心。好，这个色界的善心一定是有的。好，然后呢，生出了九个是十二心中呢，除掉了一定没有我们的欲界的两个染污心，就是不善跟有护无忌，这两个确定是没有，因为色界善嘛，好，已经到上界了。还有呢，他要把这个无色界里面的无护无忌要除掉，所以这样子变几个？十二个除掉了三个，就九个。所以你如果前面看得懂，后面应该就比较容易了哈。这个表呢，是看一下。好，这个色界善心，它是呢从这九个产生这十一个，所以它的诵句是两个相反讲哈。它是色界善可以生出哪些心，然后这些心是从哪九种心里面产生出来。好，就是我们的色界善心呢，它会有哪一些心相，就是呢会有这些欲界的善跟呢无护两个心。好，因为无护里面有通果心，好，一定要有色界善的部分才会达到。还有呢，色界的三个心，自己这一界的一定有，一定会有，这个是基本的。然后呢，还有呢，无色界的善，好，有可能他的这个善心会往上提升嘛，哈，或者说这边他刚刚是提到是说，因为只有呢无色界里面的部分呢，无色界，好，我们的九种心这里刚刚看到，你们看到就。从九种心，它去掉是只能去掉我们欲界的两个染污心，还有呢，除掉这个意熟，就是无色界的意熟，但无色界的那个果报呢不会有，还有欲界的两个染污的心不会有，然后呢，其他呢它都有啊，这十二心里面就除掉欲界的染污跟无色界的这个意熟，其他呢它都有。然后从这九个里面再产生这十一个，这十一个里面都多了我们刚刚看到的是呢多了欲界的四个心，好，欲界的四个心。因为呢这个色界善呢，刚刚它如果在色界往下产生染污的时候，它也会来到欲界。欲界的这个四个心也会产生出来。好，那再来下面呢，215的倒数第四行下面哈，215页有护从八身。好，这个回家都可能请各位都还要再看一下哈，因为他今天这个讨论的比较繁琐一点。然后倒数第四行呢，有护从八身哈，就是色界的有护无忌的部分，它呢是从哪八个身出来？好，这个就直接是先讲了从哪八个心相，然后产生了六个心相哈。这个有时候它正面讲是呢从八身出六。那有时候他是先讲生出来，然后再讲这个生出来是从哪些生出来。有护从八生是色界的有护心一定是有的。然后呢里面呢他是从这八个呢是从十二个心里面去，也是除掉欲界的两个染污，还有学无学，因为呢他是有护无忌，不可能产生了学无学二无漏，所以就把欲界的两个染污跟学无学去掉。好，因为来到色界了嘛，好，所以就变成十八个哈。然后呢它会产生六个心出来。好，因为欲界这边是色界，那色界的三个心一定会有。还有呢它有可能呢就
掉到欲界来的时候呢，他就会有欲界的善不善，好跟有护心，因为他是有护的关系，所以他不会有无护无忌。他这里讲此护生于六是色界的有护心，他能生出六个是呢，自界的三个，还有呢欲界的善跟不善，还有有护无忌。好，就是下地的恶，它有可能会产生出来，因为它是有护嘛。好，所以呢，欲界的不善跟有护无忌，它也会产生出来。好，善，因为它是上界，有可能呢，上界下来的时候，它刚好有定的时候，那就会产生欲界善了。那如果它没有有护无忌的时候呢，他是染污的心的时候，就有欲界的不善跟有护无忌了。好，那生欲界善，这里他就说明了，会生欲界善是他从染污定啊生欲界善，等于说上界呢，他定里面就是我们刚刚在前面有看到，他在入定以前要发愿嘛。好，在二一四页倒数第三行，就是入定里的前面说，万一我在色界呢，有护无忌的这个染污心一起来的时候啊，我不起上帝的染污，我要领起下帝的善，所以呢，他这个时候呢，他会生出欲界的善，从染污定出来。二一四的倒数第三行那一段说明，就是他先发愿。啊，染污定出来的时候呢，他就生到欲界善了。啊，那生出欲界的不善跟有护呢，是因为从色界的染污心命中，这里就是续生位了。啊，续生位，所以刚刚这个善一定是在定的部分。那如果是不善跟有护，那就是色界的染心啊命中。啊，就是。他这个染心可能他这个时候贪着欲界的部分，所以呢他去生位就生于欲界的二染就不善跟有护。然后呢这个下面这个讲到前面等于说二一三页的全部讲完，是色界的善跟色界的有护呢都讲完了哈。然后呢再来要看二一四页这边颂句第一个行里面，无父从三生，此父从六，此父能生六，此父能就刚好在他的文字呢在二一五页最后一行下面这里哈，无父从三生，无父是指色界的无父无忌哈，他呢是从三个心生出来。好，就是从自己这一界，那无护无忌的话，它不没有染污的部分嘛，所以它是色界的三心，三心是包括善有护无忌跟无护无忌。好，然后呢，它会生出六生出六种心，此父能生六，就说我们的色界的无护无忌它。是从色界三心生出来，这三个心又会生出六种六种心。好，二一六页的这个第一行下面哈，第一行的中间下面这里此色界的无护心呢，护能生六，就是自界三跟欲界的两种染心，跟无色界的一个染心，往上往下都有可能。就是这个位叫续生位啦齁，就是因为呢这时候他看他呢是呢有定力的时候啊，他但是他贪着是无色界的染，那就往生到无色界。那如果他是呢没有定力下堕的时候欲界贪的话，那就会产生了欲界的恶根有护无忌。好，所以欲界二染，这是续生位的时候，所以这时候欲界的染污心会出现。好，思而可知，就是看前面大概就可以了解了。好，
接着呢，他再来214页的颂句啊，这里无色界要从这里讲无色界四句哈、啊，是无色善生九次，复从六生，有复生从七，无复如色变。好，就无色界呢，它也分三个部分。第一个呢，无色界的善；第二个，无色界的有复，因为无色界只有三个心，还有无色界的无复、无记，这样三种心。好，216页的第二行，无色善生九，这无色界的善心，它能产生，它这又是顺序，又是开始呢，先讲生出来。然后再讲是从哪六个生出来，先讲九个心会生出来，这九个心就是十二个心里面除掉欲界的部分，因为无色界跟欲界很远嘛，所以不可能产生欲界的善心，所以欲界二善，欲界二哈，请看一下欲界二，然后冒号哈，因为它这个没有冒号，欲界除欲界二，然后冒号是善跟无复无记，他要除掉欲界的两个，一个呢是欲界的善，因为我们这个是无色界的善，它不可能跟欲界的恶有相关，但是呢欲界的善对他来说太远了，还有呢无复无记也是，这两个就先除掉。好，然后呢还有呢除掉我们的色界，因为无色界没有色法，对不对？好，那色界的这个无复无记，就是我们刚刚看到这一张的表里面看到有这个意熟嘛，那你无色界就不可能呢有这个色界的意熟了，所以呢它呢是没有色法的，所以它对色界的这个无复无记的不会去相生啊，无复无记里面的意熟，因为就是我们前面那一句话叫做欲熟心不许异地起、啊、请画起来这一句呢，因为它会很多句都套在215页的第几行，246第六行，欲熟心不许异地起，所以呢你现在在无色界，你不可能跑到色界有欲熟心啊，跑到色界的欲熟，因为没有色法，所以色界的这个那个无复无记它也要去掉，因为色界的意熟心不会在无色界产生出来，不会在意其他地产生出来、啊、所以它去掉了几个，三个，对不对？所以它这里是不是看一下哈，三个，所以它它的善可以生出九种。好，然后呢这九种是此复从六生，是从六个生出来，哪六个呢？好，就是我们的无色界的善。看一下这个地方，也是。好，所以这个如果有表，大概呢应该表一看呢，以后呢就是你复习的时候有看表，大概前面都道理都了解的话，看表就很清楚了哈。这个地方呢，最后这个是我们这边。还在第一个，还没讲到中间哈。我们的第一个，无色界的善心是从六个升起，那刚刚会生出这九个，就把我们欲界的，这个善呢，它不会产生太远了。还有呢，色界的无复无记，啊，这个欲界的善跟无复无记这两个的意熟心都。跟他呢差太远了，所以他这两个呢不会异地起，这两个取掉。好，其他呢九个都会生起。好，然后呢是有这六个，这六个呢就是色界的善心，无色界的三个心，还有呢学无学。好，此复从六无色界善心。要从六个，就是自己这一界三个一定是有的基本的，然后呢色界的定有可能提升到呢无色界去，还有呢我们的无漏定，无漏定也会产生呢无色界的善。好，就是学无学，还有色界的善，还有自己这一界的三个。好，这个是给各位呢
自己检查哦。当你修行的时候呢，你是在什么样的哪一界的什么样的心，是善心有护无忌无护无忌的时候呢，你是由哪些心生出来，然后你会产生哪些心，好，那自己可以去检查。不过因为我们的汉传的俱舍论它是这样去分析这个表，好，那每一个系统不一样，南传它有它的这个系统，所以呢每一个系统呢都有它的特色啦，好，就是一它的这个讲解论的部分，因为我们前面讲到的是这个哈，这个就是很重要，要各位知道有七种善跟七种无忌，然后再加上一个呢不善这样子的部分哈。那整个呢俱舍论的脉络呢，义理分析都是在这个七个善跟七个无忌，还有一个不善来分析。好，那我们今天上到这里啊，请合掌一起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各位再各自回向。